是蝴蝶经夜晚突然就是茁壮，就是破蛹飞出来的，就是这样。还是去那个地方对吧？还是去花岗吧，去那个草坪找个草坪，然后把灯打火，花岗就是那里草坪上。好像美人鱼啊，这个这是很闪出来。嗯，对。哦，然后再叠起来。对，看一看，再叠起来。我的锅，你用啥东西？原来是这种材料。要放蒜了，都有啥？都有。没过去发言，带都带。我还没发言，俗话说带了呢。我们最后决定在楼下是吧？大观园。灯太亮了，它招蜂蜜。但是这好。啊，蜜蜂吗？没事，我们来点背影。好了，老哥。